家店，这家它是一间选品店。我上一次原本要来的时候，它已经打烊了，所以今天老蔡就要带我们来逛一逛。超大一家店的，生意超好。因为现在就是很流行 Crocs， 又流行回来，所以全部都是 Crocs， 感觉是有一些联名的活动，很多人都会来这边买他的购物袋，对，很多颜色蛮可爱的，很适合拿回去送给朋友。这个拿来放奶油的非常 Q， 好多很巴黎风味的。很像从一些民宅里面拿出来的，包含这些餐具东西，所有的都有点想各买一个。虽然连这些机也有，咖啡机、吐司机、各种书也有，食谱。这边有一系列很欠揍又很可爱的，那个啤酒杯是垃圾。你看这荷包蛋上面还有胡椒粉，会不会太细致了？对，也都是，这全部都是耶，好欠揍哦。现在来到它的二，很多家具，更多的家具的东西，盘子都好想买哦，颜色可能都还蛮不错的，一些小花，它弄这样子，好 Q 哦，超美的。他就喜欢像我那么秀气的，毕竟我是有在学花艺的。床单啊，枕头床都是很法国这种棉麻的材质，水洗亚麻，很不错哎。这间店第一次来，这看起来就很好睡，很舒服的地方，适合来晃晃。基本上就是一个生活概念店，把你在家里面所有需要的东西都涵盖在这里。来巴黎不能错过的就是面包、可颂、可颂。这间店呢，我没记错的话，应该是我的好朋友推荐给我的，就是有住在巴黎镇子的人，因为这边有点像住宅区，所以感觉不是一般人会到。附近都没有街道，走得很喘。Very classic. Yeah, very classic. And this? I do buy 5 or 10. 5. 生意超级好多人。买好了，买了一大袋。他还有送我小礼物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别的口味的面包，拿来吃吧。而且超级便宜，我买这一袋好多样，至少有五样，才12欧，大概400多。大概这边一些比较 fancy 的餐厅的一杯红酒的价值。这个是起司面包摇棍。硬吗？可以打的，你好像吃到纸嘞。哦，热的哎。它有点温温的，不会特别咸，没有，基本上没有什么咸味。越嚼越香的面包香，面粉味。它很朴实。只是说清甜的。里面有 butter cheese。哦，有哎。里面比较咸。好吃，这个好吃。好像可以当午餐。一点点那个 cheese 的咸香感。台湾蛮多这种都会很容易做得很油。对，它不会。那我们就这样吧，整根吃完。
很好吃哦，很好吃，加饭应该会蛮喜欢，有一点去带热，吃豆干吗？请问，很呛超大，你不是最爱可颂，你可颂将军，好香哦，这个是哦焦的那个哦。它那个切面有那个空气感，奶油应该是选的不错，吃得出那个奶油香气。23好大一个，然后好便宜哦。是他们的招牌。下一个我觉得也是蛮考验功夫，就这种一个一个的这种小餐包，牛奶小餐包。这个才1欧味。是吗？湿润度很高，这个好好吃哦。有一点点香气，不知道怎么会香香香的、啊，就是胖达人香精，古道茉莉蜜，就是古道茉莉蜜香香香的，是啊，嗯，然后你有感觉到它那个湿润感，好好吃哦，嗯，那个鸡里，这感觉很赞，但它香的一种有点特香精，古道茉莉蜜茶的香，感觉是间名店呢、欸，好多人、哦。因为就什么都想试试看，那拿不完的感觉。这是什么？这个是那种螺旋卷，然后我原本想要点的是葡萄干，它没有葡萄干，所以里面是巧克力。他就说，我就点了这个，也是很好吃 ，classic。他说很经典。嗯，它每一款的里面的质地都不一样。它巧克力放得很客气，但是我觉得刚刚好，就一点点这样子。糖力泡芙，扁扁的。这以前在台湾只有培拉蜜糖香蜜。哎，我会知道糖蜜泡不是因为洛鹏。嗯，那就很好，我也想爱买啊。101楼下有一家，嗯，就跟另外一家的风情是不一样的。它整体比较不像泡芙哈，嗯，它比较像饼干，嗯，软掉的，那也不错。然后上面那个出糖粒给的好大方。上面包是什么？哦，它是冰的，它是冰的，我超喜欢，它是冰的白色那个东西。你喜欢白色的甜点？你想鲜奶油？鲜奶油，嗯，它有点柠檬香味，嗯，好吃哈，哦。冰冰的本体吃起来感觉又不太一样。我以为是冰淇淋诶，但是它是鲜奶油变。这也不错哎，难怪是这个价格，因为它是冰的。因为其实我是一个不爱鲜奶油的人，但他做的我觉得很棒，因为第一个它是冰的，然后再来它有一点柠檬，有一点香草的感觉，就把那个鲜奶油很腻的那个排掉。你已经默默吃了2/3。再吃一下，这样很赞，值得走路来。可是这边是好到达，那我直接要来。全部里面我最喜欢，我猜你最喜欢咸的那个，或者是刚刚里面有红豆泥的。豆泥，巧克力吧。我有红豆，欧洲红豆泥，红豆泥，红豆泥，欧洲没有红豆。没有。你朋友好奇怪。我可能会选这个诶，说实话，因为我没有吃过这个感觉的，真的，哦，嗯，因为台湾的这种我绝对都不会去买。我其实也不敢，因为它那个，我原本以为它里面会很那个啊，我会很害怕。你呢？但其实我觉得糖粒泡芙很难，嗯，这最特别。我们刚吃完一大坨面包之后，觉得有一点负担，我就做了一件我最爱做的事情，就是请教店员附近有什么好的咖啡厅。我觉得问当地人是最准的，他就推荐我在面包店走过来，大概不到5分钟转角这一间非常大的咖啡厅，叫做 KB， 人超级多，人山人海，然后里面感觉都是自己家里烘的豆子，应该是还不错。环境非常的舒服，就在一个类似小公园的地方，旁边还有旋转木马，大家都坐在这边，大家都不用上班。
终于迎来本集最后一家店 ，Le Marché。我们二访，因为觉得难得吃到好吃的西餐，一定要来好好的介绍一下。我等一下老蔡他们也会加入，但我们可能会做不同，因为没有那么大的。他的晚餐呢是7:30开始营业，我们提早来，现在差不多是7:10左右。他好像很红，因为我们昨天要订位已经订不到，一直被拒绝。我们订了四位，然后另外四位完全订不到，都满，满到不行。大明星，大明星吗？是 model 明星吗？是 model 明星吗？迟到哎，7:50哦。有什么问题请问？为什么需要迟到这么久？还买这么多？你们有事吗？你是 model 明星吗？你是耍品控，买好多东西的。你们上班敢这样迟到吗？不生气。今天在才进行迟到。上班迟到就会永远要待在里面。好了，马上进去啊！马上从这里前面了。Everybody together, OK？ 还好多东西哦。迟到还敢穿这么亮啊？哎、欸，不行吗？怕大家没看到你们进场啊！我们被 cancel 两次车，是非常完美的理由吧？那可不提早。对啊，为什么不提早出发？我提早了。我的哎，今天项链好漂亮哦！哦，谢谢啊、哦！怎么不提早呢？项链好漂亮。你们朋友还要先帮你们拿位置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反正这一家呢，就是我们前几天有来过。Doctor, exam, yes. That's it. Yes. Thank you. 现在才终于看清楚他长怎样。因为那天灯光昏暗，对，昏暗的时候比较不会那么渴。吃吧，必须要说大声称赞一下他的面包，他的这个发棍呢。我很喜欢，因为它的外壳不会太硬，然后里面又舒服，对，就要来沾一点这个生牛肉。我上次吃了两个，然后把这个 speak for next time to move on. That's more than water. When the pickle 里面呢，它的那个 pickle 真的好好吃。哇，它有虾子，嗯，有酸黄瓜，哇，真的非常好吃，嗯，而且没有什么生牛肉的生味，融得很好，嗯，就是非常好吃。它虽然看起来很生，嗯，但吃起来很 OK， 它看起来也像要包水饺的那种馅，很好吃。这道是我觉得真的必点。最特别的，嗯，他不吃蛋黄，他不吃不吃，嗯，那也有啦，其实这做成汤一定超好的，那是比较咸的，配那个蛋应该很好。哇，是生的耶，是生的，林俊朗会很爱的，真的，超好吃，它那个酱很好吃，我要吃一下它那个。我要先来吃。我的天啊！我的天啊！我的天啊！无聊。我觉得这沾面包也很赞。哦，我的天啊！我好吃，我的。你这不试试看吗？嗯，因为它够咸，沾面包很刚好。它上面也有一些面包夹。好好吃哦。这个很赞，好，我刚才试一下这个草茄。草茄它是有画红线的，代表是重点菜色是吗？改天吃个原味茄。哦，是冷盘呢，是冷盘。嗯，它看起来一点点热吗？原味就不错了。嗯，这应该类似鹰嘴豆泥。嗯，应该是。我要来试一个有酱。你是有在演的成分吗？没有。你是在上班吗？因为你今天一整天都没有这么活泼。所以我饿了。你
今天一开始能量比较低吧。对，每一餐呢，它都有附这个一大盆薯条跟马铃薯沙拉。冷沙拉，这个也很好吃，那也很好吃。我点的主餐是就是基本的牛排，里面有蘑菇的酱。What's yours？就是刚刚的那一个水锅蛋酱加上牛排，然后有那个大松露，有大松大蘑菇，牛肝菌。然后 Gill 的这个是他们最经典的薄牛肉，薄牛肉，然后配蛋黄酱，蛋黄酱，美奶滋。这个嘞，芥末，哦，我看起来不错哎，上次没点到这个。对，先来吃这个，太大块也不吃嘛，要切，对，还要人家帮他切。他这个我觉得厉害，他的调味。台湾加了很多香菜，很像台湾的小菜的味道，好香香的。嗯，但是我觉得夏天坐在户外吃这个很爽口。嗯，你有没有吃到它的小番茄都选得很甜？是吗？我上次就有发现这件事情。嗯，水果番茄甜就有带出里面那个酸。它是深绿色的小番茄。刚吃的这条，这应该是四季豆或豌豆吧？哇，好好吃，难怪那么台，真的很台味。我都看起来没有到很深啊，最外围长这样。我先吃一个原味，其实吃进去比它显示出的颜色还要嫩非常多，因为它已经感觉快全熟了。它是这个餐厅最贵的一只。最贵的，对，这个1000块好像，台币。是不是觉得味道太重了？嗯。如果你前面点了水锅蛋呢，后面就不要点这套。嗯。但是也是好吃，是不用相重。好，我来试试看嘉化的这个，我从这边切好了。你说你的是芥末酱是吗 ？Yes。嗯，吃得出芥末有一点点那个微辣，但它那个芥末酱料又很有奶感。嗯，好吃。啊，一定要加酱吗？要。要加，不然会有点。我觉得很像卤牛肉，对啊，但它又很嫩，不像卤牛肉。对对对，但就真的是很像台式的卤牛肉的味道，然后就这样，对对对，然后这样原汁原味，沾一点酱，这样很单纯。来，芥末的这个味道，但是小冲突中又带有美感吧？吃的不会腻，不会腻啊，因为它有一点芥末微辣感。嗯，它奶又很香，所以不会觉得太淡。然后肉呢，好像还是有点干。他们这家的唯一小小的问题是肉偏干，可是不会让你觉得很生气。他就不是走那种美式，多强调我是什么和牛，我是牛的什么部位、什么等级没有，他就是跟你说哦，有啊，可能稍微讲一下说菲力，但是就这样。好吃吗？你觉得？好好吃啊，好好吃啊！有没有多一点的言论，多一点的评语？还没人甩看，真的很好吃，我觉得是。西餐里面算是要蛮好吃的吧，是不是还不错，在巴黎那边，而且那个生牛肉真的很好看，因为最近去日本跟韩国都有吃生牛肉，但它完全不一样的方式，对啊，不同风格，好像加了蛮多一些香料，罗勒，然后芥末什么，让它吃起来很有风味，而且刚刚你们偷用那个沾面包吃，很赞吧，非常好吃，就把它当鹅肝一样铺在面包上面，然后那个。原话也是源源不绝。菲力牛排真的很好吃，我想说你很欠素材啊，我很棒吧？你可以立耶，一秒上升，很棒啊，真的很好吃，而且我觉得这边环境很不错，很漂亮，舒服。来，你们不要吃饭了。正餐都吃饱了，甜点时间。一定要点的就是这个 cream brulee 烤布雷。上次尝到这个甜头之后呢，今天好吃到一次点两个，因为。避免有一些人会在那边吃一口吗、哦？我吃一口就好了，然后整个都散掉。所以我今天有那个自保，上面就是很随性的那种砂糖，这样敲一敲这样。呜，好好吃哦，好美好美。
它好吃就是在于质地非常的丝滑，它上面，等下拍你的时候再反问你好不好，小姐？对、欸，他还没吃。对啊，就等一下，反正他自己会吃完那个。它好吃的点呢，就在于质地很丝滑，然后上面它那一层砂糖又不会做得太厚。嗯。里面的那个香草味，我觉得也非常的实。你怎么要求的规格比我还高？还要管角度，我都随便，赶快说就对。因为没有，因为你零角度啊，我可以，一个比较漂亮。一个演出，对啊，像是一个演出，还没吸进去，对啊，放进去一秒就，嗯，拍广告啊，你今天上面好苦，会吗？它是比较焦的东西，会不觉得综合下面这样很赞吗？觉得很好吃，而且我觉得这好像是。巴黎吃到又来了，又来了，又来一个最什么什么的。对，马卡龙不好吃了，是不是？我觉得这个好像比较耐吃。今天的糖力泡芙还好，我还是觉得你带我去吃了一点点的糖力泡芙，那间是真的好。Lalo's 是真的厉害。Lalo's 现在在那个通化街变成专门的店，即可送，即可送。好，好，就这样吗？但我们昨天吃的那些塔呢，甜点店呢？哦，那间也很赞啊。可是我觉得那间太甜，就这个比较，其实还蛮清爽的。真的结束了吗？好快哦！还需要帮你推广频道是吗？哎、欸，他昨天有说怎么样？他昨天说他粉丝。说我订阅数很高，对，因为他们老鸟啊，蛮高的吧，他们老鸟，资深资深前辈，可以。刚刚有一个 Zoom in 进去，关注一下那个前菜日常，退休女明星，退休退休，好早就退休，谢谢你们加入这一次哦、嗯。好吃吗？好全家吗？很好吃，可以过吗？非常好吃，嫩度好吃好吃，我觉得我下次会再来。我觉得牛排非常好吃，哪一道最喜欢？牛、欸老实说，我很喜欢那个茄子，因为我觉得茄子那个，有点像九层塔酱，对，然后那个红酒牛排，还有生牛肉都很好吃，是不是？好吃，推推推推，赞哦！好吧，那我们就明天见。这机上会有录影，会机上没有录影，好，明天见喽，拜拜，拜拜。怎么那么好啊？哇，三个大帅哥哎、欸，好有气势啊！对啊，哎、欸，妆没有很浓哎、欸，还好还好。我看看你今天，啊，出名很好啊。要回家了，哇，好累哦，好想睡觉。我精神蛮好的，我只是想睡觉。好帅哦，真的好帅哦。第一个走到前，谢谢。